挺好，还挺漂亮的。你晚上就抱着这个睡，看见没有？啊，我抱着南河绵羊奶粉。我女儿小时候一直喝这个羊奶，是吧？喝到现在过年龄段了，改我喝了。一会儿咱泡个温泉，可以。先把妆卸了再泡澡啊。下来就是你胸在颤，故意抖的，我就。嗯，你合着你喂的时候，家减的肥全胖回来了吧？胖回来一半吧。那我减完肥，我得生火呀。哎，咱们应该商量一下。嗯，咱们。你看三个旅程，一个四川、云南、海南嘛，不是每个人选的嘛。我觉得为了防止咱们三个起争执，三个懒得起争执，我觉得。我觉得比如说四川就是那个浩然安排，我说了算。对，云南我说了算，海南你说了算，是吧？这样就简单一点。玩点啥游戏吧？啥游戏？就玩加字儿吧。加字是啥？就比如说我吃饭，我们吃饭啊，我们要吃饭。对对对对，就是这样的。懂了。来吧，输了站起来十秒钟。那你有点冷，感冒了。说给大家唱首歌。行，可以。好，期待刘昊然输。赶紧走。青春大海，青春自由，青春的瞎子。来，我是帅哥。我是帅哥吗？我不是帅哥吗？我是不是帅哥吗？这就不通上了，是不是帅哥吗？不是，已经是疑问句了。但我换了个语气啊。双重疑问句。对啊，病句，修改病句。对，你这错的呀。我是不是帅哥就已经是疑问句了。我是不是帅哥吗？大哥，你这话不通畅的。就我是不是帅哥吗？不行，唱。干什么？你们点吧。唱娘子啊哈。什么呀？娘子是什么？娘子啊哈。什么歌？不是，没听过。你唱《玫瑰花的葬礼》吧。桂花的葬礼。我不知道，我没听过。客官不可以。我也不知道，你再说你不会唱。真的，你给我唱一句。吹牛。来个追梦赤子心，追梦赤子心，我来一个啊。向前跑。我这不行。迎着冷眼和嘲笑，与君共饮三春不如从今。但这歌真的特别像苟延残喘。下一个，给足面子了啊！你来。谢谢。我不想接。我不是帅哥吗？我不是大帅哥吗？我们不是大帅哥吗？我们不是特大帅哥吗？我们仨不是特大帅哥吗？我们仨都不是特大帅哥吗？我们仨都真不是特大帅哥吗？我们仨，一句话是吗？唱吧，没了、唱什么？唱什么？用腾格尔老师的方法唱一遍《丑八怪》。要不我感冒一次。丑八怪呀！
暧昧的时代，我的爱爱爱出没在。够丑，我告诉你这个人。不行，咱一定要浩然输一次。行行行，战神，我就是这个游戏的 king。董子健，他是不是大帅哥呀？董子健，他哥是不是大帅哥呀？董子健，他哥哥是不是大帅哥呀？董子健，他大哥哥是不是大帅哥呀？董子健的大表哥哥是不是大帅哥呀？大哥哥，大表哥哥不通顺。我卖萌啊，怎么了？我就卖萌了。小帅哥哥，大表哥哥怎么了？没问题。OK， 浩然输了，举手。天路，天路，天路。来吧 ，King， 你不是 King 吗？这路怎么唱？我不会唱。考验我和小凯能不能坚持住。那是一条神奇的铁路，哎呦喂！哎，它真有那个味儿，它那个走调那个音特别像人。山不在口。我后面不会了，你把最后几个字唱了。幸福的歌声。低了低了低了。幸福的歌声传遍四方，传遍四方。胡老师看完节目，咱们仨拉黑了。那走啊，有点冷了，都泡发了，我去。今天咱们仨身患重感冒，这节目到此结束。哇，这衣服都够凉了，是不是？洗个澡吧，洗个澡，洗个澡，我都脱完了，我先洗，你先洗吧。哇，真太冷了，我人都傻了，我动都不敢动了。你可以先擦一下吗？你先把你的裤子脱了，那边裤子你拿一条换上就完了。我明天是怎么来着？明天我们大概早上8-9点钟起。起完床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在这儿吃个早饭啊，然后可以活动活动，然后我们就开车去康定。我们大概10点就到，在康定吃午饭采买，我们按一个半小时算。然后我们下午开始就往鱼子溪那个开，一边开可以一边看。他们说哪是云海来的？就在中间是吧？云海，云海在中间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我们是明天到那个鱼子溪，不知道可不可以预定一下大的那个帐篷？但是我们有3个人。